Maria， 阿婆保重，妈妈请你保重，妈妈请你保重。好，文夏背景的歌这么多啊，99首歌。戒严时期啦，被禁了。还有一首也是被禁，哎，哪一首？何日君再来。哦，对，他觉得说好像去当兵回不来了。近期 ，TWICE 成员周子瑜推出新歌《Run Away》，引起众多讨论，甚至还有网友改编成台语版。在英文片语中 ，“Run Away” 代表是逃跑、逃离的意思。请问 ，“Run Into”、“Run After” 意思是什么？抢答，不用写，抢。怎样？干嘛？给我互看。哎，你先。好，来，建国中学 ，Run into what it mean？ Run into 应该是偶遇碰到，然后 Run after， Run after 应该是尾随，随后，随后， Run after， 我随后到，我后脚就到，尾随，随后。恭喜正确解答啊！哦 ，run into 巧遇了，追求追赶 ，run into 追逐追赶追求 ，run after 追求追赶追逐。哎，漂亮哦！哎呦，恭喜拿下，不错哦，加两分喽。对，他们现在是帅气度的问题吗？不强就是对，不见兔子不撒鹰。嗯，下面一道题目，请出题。请问以下哪些歌曲曾经被政府视为禁歌？哦 ，A， 妈妈请你也保重。我要来教他用的一个行动，不过我是一条街。妈妈，请你呀，保重。妈妈，请你保重。妈妈，请你保重。好，第二。B， 望春风。哎呦，他这做恰恰的。啊，一八分八出嫁，有少年家。C， 龙的传人。巨龙教你教我成长，长成以后是龙的传人。Dragon， 好，就这三。复选抢答哦，请抢答。哦，那建中 ，AB， 恭喜答对。妈妈，请你也保重，是禁歌，没错。因为他这一首歌啊，让你这个感觉起来，思乡情切，扰乱了军心呐。儿子要去当兵呐，妈妈挂在这边啊，你在家里，妈妈请你也悲伤。啊，兵哥不能想妈妈，有点太悲伤。然后再来另外望春风，因为当时的这个年代里面呢，太过男欢女爱，这样子就太过了。望春风，那个年代也不怕修订，在等啊，天空对。冰吹，十七八岁，未成年，别出家，想丢少年家，当中是这一段，还包括有一首歌，你们觉得很奇怪，也是禁歌，哪一首？哎，修霸掌，这为什么禁？这球场里面打棒球，修霸掌，怕他们肚子饿。不，那个修霸掌代表说，那个年代里面经济状况很差。对不对？何君读书几落冬，哦，书读了很多年，但是因为经济不好，我只好暂时来被修吧，这个状况对。所以在台湾的这闽南语歌曲啊，受到日本的歌曲的影响很大，有很多的日本的文化的一个角度的置入。然后呢，因为是被殖民的国家，被殖民，所以民情比较压抑，比较悲伤。那个文夏被禁的歌这么多啊，99首歌。哈，戒严时期啦，被禁了。还有一首也是被禁，哎，哪一首？何日君再来。哦，对，他觉得说好像去当兵回不来了，没有，应该是好像有谐音嘛。何日君再来？何日君再来？哦，哎，啊，这个太无聊了吧？何日君再来啊？啊，日君嘛，何日君？哎，那如果要讲谐音，那甜甜蜜蜜有被禁吗？甜蜜。
太情色，瑞庆太情色。你叫我甜蜜蜜，你叫我甜蜜蜜啊？对，这要进吧？哦，男欢女爱，这个还好，请出题。大家都知道，阿拉伯数字不是阿拉伯人发明，而是印度人发明的。生活中也有一些惯用语，其实跟地名无相关联。请问下列哪些跟地名毫无关系 ？A. 德国蟑螂 ，B. 香港脚 ，C. 夏威夷披萨。复选哦，复选哦，复选哦。嗯，好，哪一个 ？A B 不对，哎、打错。好的，师大附中，你可以选择答题或不答都可以，复选哦。哦，嗯，哦，好，我选 A B C。三个都是，恭喜！对，都毫无关联的。Why？ 哦，德国蟑螂，来啊来啊。OK， 德国蟑螂的学名是 Blavatarkajumankan， 这样。OK， 听得懂就好。恶名法啦，后面的德国是被林奈命名，不计其数。为什么叫蟑螂？因为林奈很讨厌德国，是这样。取名的人很讨厌德国，所以德国蟑螂。就是那香港脚发明的人，他很讨厌香港吗？不是，跟那无关。德国蟑螂在德国叫俄罗斯蟑螂，俄罗斯蟑螂就是看谁讨厌什么。对，因为不能讲自己嘛。对啦，对啦。倒是有一些病哦，就是说那得到那个蒙古症或者帕金森氏。帕金森氏是一个人，他是发明研发这个的医师。然后就以它为命名，哎，大概是这样啊。OK， 那夏威夷披萨里面就是有凤梨嘛，凤梨啊，发明者呢，就是那个罐头凤梨的牌子叫夏威夷啦。哦，然后因为我们说夏威夷披萨上面就是会有凤梨，对对对，因为那个罐头的牌子是夏威夷，所以才叫夏威夷披萨。并不是在夏威夷吃夏威夷披萨。对，好，香港脚是因为那个那个时候英国的医师认为这个病可能是在香港的怪病，他自己觉得。对，那个英国医师。好，各位这个。在现代来讲 ，COVID-19 一定是在武汉嘛，所以当时被叫做武汉肺炎。那大家他们就很生气，说跟武汉无关啊，这地球上都会有，所以才改成叫 COVID-19 新冠啊，新冠病毒。请问，在太空中，以下何种行为不可能会发生在太空人身上 ？A. 放屁恐会造成爆炸。B. 长高3公分。C. 泪流满面 D. 在月球上品尝月饼好师大附中 D. 在月球上 品尝月饼为什么因为第一个放屁恐会造成爆炸应该是不太会因为它的太空舱都是有加压不太可能哦是不可能发生哦 对不可能发生所以A 应该是会是会那更正一下，那应该答谁？因为我刚刚讲的就是太空舱它是有加压的，所以应该不会爆炸。不会爆炸哈，都可以尽量放，这样是 OK 的。所以你认为不可能放屁会造成爆炸？对，可能会太臭啊。好，选择 A， 答错，那我们就直接看答案喽。发生在哦，泪流满面哦，无法流泪。嗯，哦，它会这样飘在空中。哦，它。它会飘走，你可以哭，但是它不会留在脸上。哦 ，OK， 不会泪流满面的状态下。哎，但是放屁真的可能会造成爆炸，哎，是哦。氢跟甲烷成分是可燃气体，严重时可能引起爆炸，所以最好到厕所去解决。这样哦。哦，然后脊椎不再受到地心引力的牵引的时候，它的脊椎骨会膨胀，是真的，所以有可能。哦，这个是真的，最多可以达到3公分。嗯，然后月球上品尝月饼是有可能的，在1969年的时候，阿姆斯壮登上月球之后20分钟，第二位的太空人巴斯艾德林步出月球小艇之后，取了一个地球带来的袋子，拿出剩餐的饼跟酒。所以有可能可以在月球上地球的食物的。